话接上回，姜老头料定县城无人识货，就打算带我去成都卖玉。姜老头无疑是个行动派，这午饭刚说要去成都，午饭过后就和我简单收拾了点东西，准备出发了。师傅，这一走，小房里的东西咋办？我有些担心。这个你不用担心，谁还能找到这里？找到了，这竹林他也转悠不出来。再说这里民风淳朴，我不担心。退一万步来说，要真有人偷去了啥，我也自有办法找回来。姜老头丝毫不担心。既然他说有办法，那就有办法吧，我也就不多问了。两人也没啥好收拾的，带了一套换洗的衣服，就很光棍的出门了。先去的我家，到家的时候就我爸一人在家。姜师傅，你带三娃来了呀？他妈去周家帮忙看看去了。你知道这周寡妇走了3年了，留一个孤儿，虽然有叔叔婶婶看着，要不我把他叫回来，晚上我们吃顿好的。我爸看我们一进门就啰啰嗦嗦地说了一串，自从周寡妇3年前走了，我妈是常去帮忙，毕竟周二家老的老，小的小。我妈因为以前的事情，这心里总是记挂着他们家。秀云是好人，你别叫她了，我们马上得走。我下来这一趟是告诉你，钱可能要晚几天才能给你，我这要带三娃去趟成都，去了回来后给。姜老头摆摆手，阻止了我爸忙活。我爸当时手里正拿着个水瓢，一听姜老头这话，惊得水瓢都差点掉地上，连忙问道：这好好的去成都做啥？有事儿？姜老头就简单的回答了一句，我在旁边也不敢说话。姜老头早在下山的路上就已经给我打过招呼，我爸问起，啥也不准说。去的原因姜老头看来是不愿意说了，我爸也不知道该问些啥，反正把我交给姜老头总是放心的，他只能愣在那里哦了2声。他这一辈子也没去过省城，也提不出啥建议。那走了，记得和秀云说一声。姜老头说完，牵着我就走了。从长途客运车上下来的时候，我已经一路吐的人都快恍惚了。谁能想到去趟成都得坐1天多的汽车呀？说起来，我们是前天白天出发的，可前天晚上就赶到了县城，到了昨天早上才坐上了到成都的班车。我们那儿不通火车，没用的玩，土包子坐个车就成这样，一看就是没坐过车的人。一下车，姜老头的声音就极大，引得周围的人纷纷侧目。干啥？看土包子呗。我扶着那辆大客车，很想反驳姜老头说，看你那身衣服，不知道谁才是土包子。无奈胃里的酸水一阵一阵的冒，根本说不了话。在车站磨了10来分钟，直到姜老头不知道从哪里弄来一杯热水给我喝了，我才算好点。一好点，我就抱怨道，你前天先说去镇上有事儿，结果去了那里又说没事儿，别人说开车送我们，你也不要。谁第一次坐那么远的车不吐啊？你就整我上车之前拼命叫我多吃点，要不吃那么多，走，别在这丢人现眼的。姜老头见人们又望了过来，匆匆忙忙拉着我走了。一出车站，我的头就晕了，不是刚才坐车的反应还没好，而是被车站外面那种热闹繁华给吓晕了。成都口音绵软温柔，我们就在那里站了一下，一个卖煮包谷的大婶就走了过来，买点包谷吃吗？大爷，现煮的，新鲜的很呐。那声音听得我全身发软，加上那么大个地方，我没由来的就怯怯的一下就躲姜老头背后了。姜老头倒是笑眯眯的，应付自如，买了2根包谷，顺便打听了一下路，就牵着我走了。师傅，我们等下要去哪儿？包谷新鲜好吃，我正好肚子都吐空了，倒是吃得很高兴。但那么大个城市，路上跑着汽车，两旁还有我从没见过的高楼，加上人流如潮，我总是不适应得很，紧紧地抓着姜老头，生怕自己走丢了。说你土包子，你还不承认？这样要到了北京，你不得站在火车站哭啊！这里算啥？春熙路那边才热闹，要不是有事儿，我还想带你去看看，这成都吃的可多。不行，这事儿办完了，我得带你去吃。姜老头说了一堆话，就是不说带我去哪儿。不过我也是个吃货，一听吃的，2个眼睛都发光了，连忙问道，都有啥吃的呀？好吃吗？多了去了，中水饺、赖汤圆、担担面、蛋烘糕、龙抄手，多得很，好吃的不得了。姜老头边说边吞口水，一吞口水就啃一大口包谷，我也拼命地啃着包谷解馋。
过了半天，我才问道：“师傅，到底要去哪儿吗？”“罗马市。”姜老头简单的说道。“罗马市，成都市的一个地名，我不知道师傅为啥带我来这里。总之转了几趟公交车，我已经被成都的宏大给迷晕了。到了一个小招待所，师傅和我简单的洗漱了一下，我肚子有些饿，就问着要吃饭的事情。姜老头却说：“不忙吃饭，我们先去茶馆。”“师傅，这是大城市的高级生活呀，先喝茶再吃饭，还是在茶馆里边喝茶边吃饭？”我惦记着师傅路上给我说的吃的东西，心里跟猫抓死的。那些东西不要说吃过，我连听都没有听过，你就知道吃。我这是带你去办正事儿。原本我想着去镇上联系一个人，让他帮我联系一个香港的买家，然后再在这省城会面。可是香港那边的东西流通太快，我保不准他买来做啥，万一落到懂行的外国人手里，我这心里也不踏实。我想既然要卖，还是卖给一个我看得顺眼的中国人吧。姜老头人如此说道。我哦了一声，心说怪不得我师傅到了镇上说有事儿，又说没事儿，那为啥不坐他们的车来？那大客车的空气就别提了，土的我呀，我心里耿耿于怀的。我不想那么张扬，你玩给我记住了，你以后总是要自己走江湖的，万事别张扬，知道吗？姜老头很严肃地说道。他一般用这种表情说话，就是不准我问为什么，而是必须执行的时候。我点了点头，表示记住了，不要张扬，去茶馆吧。姜老头换了一身干净衣服，牵着我出门了。我也没问为啥要去茶馆，因为到时候自然就会知道。罗马士多茶馆，一出门，师傅牵着我的手，非常熟门熟路地走着。可路边这多茶馆茶摊的，他却并不停留。师傅，这不都是茶馆吗？我好奇得很。哎，你懂啥？这玉啊，有两种人眼睛最毒，一种是属于国家的高级专家，一种就是民间专门倒腾的玉世家传人。这灵玉啊，也只有他们才识货。这罗马市恰恰就有这种世家传人，你知道不？又不直接回答我的问题，可我也习惯了，索性摇头表示不知道。听他说，这罗马市明面上是这样，可暗地里是啥？是个金银玉器的地下交易市场，有些见不得光的东西也是通过这里流通的。这些茶馆茶摊里也有人坐镇，可是他们的档次不够，识不得我的东西。姜老头随口说道。见不得光的东西是啥？我好奇了，就比如坟里扒出来的东西。一听姜老头这话，我全身一紧，因为修道姜老头教育的敬畏之心以及自己的亲身经历，我对坟墓那种东西其实也是怀有一股尊重避让之意的，却没想到有人还去扒坟里的东西。师傅，这样的人你不管，还来这里交易。我年纪小，在我心里，白就是白，黑就是黑。在我的世界，好人就该偿命，坏人就该被抓起来。师傅在我眼里是高人，这种扒人坟的事情，我觉得他该管，我不管。他们盗墓的也属于一个行业，很多也是被逼荒了的穷人。其实这一下去了吧，就生死由命，命都不在他们自己手里了。而且他们扒人家墓，自然也有自己的报应。这天啊，是盯着的，他们自己也知道，也有自己的规矩。而且报应来的时候，很多人也是认的。三娃，这世间的是是非非，黑黑白白，有时不是你看的那么简单。就像这一天呢，有白天也得有晚上，是不？另外，我们山之一卖馆的事儿，是另一个世界的事儿，不准那些东西来坏了人们的生活。可这世间事儿不是我们管的。姜老头叹息了一声，悠悠地说道：“其实当年我才10岁，现在想来。”他也是不懂怎么给一个10岁的小孩子说明白这其中的道理，人心才是最可怕的。可是道家的主旨却是由他自然，天道自有循环，要一个小孩子去接受某些黑暗，其实是残忍的。沉默了一阵，姜老头说道：“等你15岁，我带你出去了，以后每年我都会带你去跑江湖，那时你就会明白许多了。”我心里有些膈应的点了点头。毕竟我还是不能以一颗平常心去接受世间事儿，看透他人任由他，本心皆有我的道理。走了一阵，姜老头终于拉我进了一家茶馆。这家茶馆和其他的茶馆比起来，非常明显的不同。小2层，透着一股不属于市井的气派。
这开地下铺子也开得那么张扬，这怕是在彰显行业老大的身份。江老头一进茶馆就嘀咕了一句，不过声音非常小，就我听见了。顿了顿，江老头却不上那2楼，就在1楼的角落里随意地找了一张桌子坐下了。坐下一会儿，就有一个伙计来招呼。江老头随意地叫了2杯花茶，叫了1碟子花生米，就准备让那伙计下去。可想了想，他又叫那伙计帮忙在隔壁喊了2碗牛肉面送来，估计是想着我饿了，2碗牛肉面都是我吃的，味道一般般，可总算混了个半饱。师傅，你说成都的东西多好吃，可这面就一般嘛，吃惯了山里野味的我，真觉得这牛肉面不咋的。说着，我伸手端了面前的茶来喝，一喝就觉得极不顺口，差点没吐出来。你这玩意儿，这牛肉面就一般路边小摊的，你还能吃出朵花来？这茶嘛，估计你是被我把嘴灌掉了。你平日里在山上和我喝那些茶呀？算了，以后你跟我多跑些江湖就明白了。说完，江老头自顾自地包着花生米，眼前的花茶，他也一口一口地喝，没见得有啥不习惯。我毕竟是个小孩子，这茶馆坐一会儿还好，坐上20分钟，难免就无聊起来，开始打量起这茶馆的一切来。这个茶馆里的客人让人琢磨不透，听声音吧，有不少根本就不是四川人，看样子吧，区别也大，不像别的茶馆，要不就是老年人打堆儿，要不就是排客打堆儿。咋形容这里的人呢？这里喝茶的人，有看起来老实巴交的农民，有的裤腿子上甚至还有泥点子，有戴个眼镜拿把扇子看起来无比斯文的人，还有那种看起来平常眼光却异常沉稳，透着一股子狠劲儿的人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师傅口中我那天生天眼的原因。总之吧，我对一个人是咋样的存在总是特别的敏感，就是能感觉到一个人骨子里的东西。这茶馆的茶客那么鱼龙混杂，倒也让我看得不亦乐乎。过不久，我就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那些坐着喝茶的茶客坐不了一会儿，总会有人过去搭话，有些是一进茶馆观察一圈就直接去招呼人的，有些是原本喝茶的茶客，被搭话的人神色一般都比较紧张，基本是几句话就能看见那些被搭话的人摇头或是点头。摇头的话，那些搭话的人很干脆的也就走了，点头的更怪了，就直接跟别人出去了。一般这样出去的话，那些闲散在一旁的茶馆伙计也会跟一个去，反正出去也就一会儿。有些人回来后继续坐着喝茶，有些人回来后就直接结账走人了。三娃，看出名堂来了吗？江老头悠闲地吸溜了一口茶，随口问道。看出一些来了，就是不知道为啥这些人吧，跑来跑去的找人说话，又进进出出的，看他们那样子互相也不熟悉啊，这就是在做生意了。那些找人搭话的人就是收东西的人贩子，一般就是用行话问人家有货没有，成色咋样，问清楚这些基本的东西后，他会出个大概的价钱，然后问人家愿不愿意拿货出来看。毕竟这生意不能放明面上来做，愿意给看货的一般就走这茶馆的后巷或者厕所附近去看，不愿意的也就算了。毕竟这家茶馆的主人可不一般，他们不敢乱来，也不敢私底下抢别人的货，一般吧，能进这家茶馆的都是非常了解这一片的人，而且是长期客才能进，一般误打误撞进来的，问一两句后会被请出去。江老头给我解释道，那他们出去看货，茶馆的伙计跟上去做啥？还有我们咋没被请出去呢？伙计跟上去是抽钱去了，这家茶馆的人收货只收一流的，但允许别人在他家茶馆收货，但交易成了，买卖双方都得给按一定的数目给这家茶馆一点钱。至于我们咋没被请出去，是时间没到呗，坐上1个小时，他们的人就会来探底了。江老头小声说了一句，果不其然，说话间就有个伙计朝这边走来了。大爷，你到这儿来喝茶是熟人介绍来的，说我们茶馆好吗？我自己来的。江老头非常的平静，我说看着面生嘛，我们这里都是些老客人，喜欢在这谈点事儿之类的。那伙计说完这话，死死地盯着江老头，这个时候若不懂点行话，估计就要撵人走了。不谈天上事儿，更不谈地下事儿，要谈钱事儿才算正事儿。江老头莫名其妙地回了一句，
那伙计一笑，朝着四周莫名其妙地轻点了一下头，转身就走了。我看得一愣一愣的，这都啥跟啥呀？这是行话，其实暗里的意思就是在这里不要谈扒坟盗墓之类的事儿，大家就只谈出来的东西，也暗示这里是做生意的，跟盗墓的没关系，算是一个撇清关系的行为。后来就成了行话。这伙计刚才点头是暗示我们是明白人，等不了多久就有人找我们做生意了。姜老头又给我扫盲了。说实话，到这地方来观察了这么久，我心里有一种莫名的入江湖的兴奋，从一开始的抗拒竟然变得新鲜好奇了起来。果然不出所料，不一会儿，一个看起来跟刺头似的年轻人开始大喇喇地朝着我们这桌走了过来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先讲到这里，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我明日继续。